这个涨价你觉得很无奈，我大概不同意你的讲法。那面对这样子的一个涨价，你认为涨多少是合理的？国外涨了68%。多少吧？68%。你不要老是跟国外比，国外没有粽子节啊。不是，因为我跟他没有，他没有吃粽子的。我跟委员报告一下，就是对不对？我们如果要防止我们涨价，我们一个方法就是从国外进口，结果没想到国外进口的价格反而涨得更多。你当农委会的主委，怎么能够无奈呢？你无奈，那我要怎么办？我就不要吃东西了。还是可以吃啊，还是有其他东西可以吃啊。啊，不行啊！端午节你怎么叫我去吃其他的东西？啊、就像上次轮变你叫我不要弄花生粉一样，这是不行的啊，这是不行的、啊。你怎么会叫我端午节去吃别的呢？没有，我那个是我讲我自己还、啊。你讲不是讲你。现在我讲端午节是，那你要叫我吃什么？我想还是一样啊。我们有粽子，我们的蔬菜里面端午节就粽子啊、茄子啊这一些应景的，哎。对，那你刚刚叫我不要吃，那你要叫我吃什么？可以了，可以吃了。一个，你要想到这个实际实用的问题；第二个，我们的民俗的节庆是不能去改掉的。你不能说在这个时间叫我说，哎，你就不要去吃粽子，我这是不对的哈。你要弄一个，你还是要把，还是要吃，但是问题是你拿不出来让我吃得下去的粽子啊。你拿出来粽子这么贵，我怎么吃得下去呢？